锵锵三人行，咱们这个广美好久没有见到他，依然是那么样的敬业和那个，就是说勤奋和那个什么，就对我们好，以至于啊，就是自己化妆来的，都不用我们的化妆师自己在车上化妆，化是吧？成了吸血迷情对，把徐老师吓着了，化的有点过白，是吧？今天天气，外面的天气比较暗，然后我车玻璃又黑，然后我就想，哎，奇怪，怎么画不上去？怎么画不上去？一进来把化妆师都吓着了。我的观感倒跟徐老师不同，我觉得他画的面露哀戚，不会啊，挺真的开心的。有点哀戚之色，好像是为了配合我们今天的话题。哦。因为我们今天的这个话题呢，实在不是什么开心的话题。嗯，但是我有一个感触啊，最近中美两国啊发生这个校园凶案、惨案，我的感触很一般、很俗气，就是幸亏中国没有枪啊，中国民间没有枪啊。你说说，你美国的这个，先说美国这个，死了这么多的。小孩子，广美，你看了这个新闻了吗？看了，你看到之后，你怎么想？当然也是感到很痛心啊。但是我也不觉得，因为现在很多人就会跑去示威啊，希望说能够那个控制所谓的枪支。但我觉得这是不太可能的事情，因为听说奥巴马的竞选基金有12%都是一些枪会。对，他们提供的，所以我觉得这是比较难的事情。而且我觉得你真的只是单纯的这控制枪支，难道其他的致命武器，刀其实也是可以致命的呀？中国人干的事儿就说明了这一点，是吗？刀，哎，但是我真的不明白，我过去我知道美国呀，他是说有个枪会啊，势力庞大呀，甚至就是说跟他们立国。但是他们的国父华盛顿哪能想到今天呢？就是立国的时候说，只要政府不仁不义，对吧？任何一个公民也都可以有自卫的权利，反抗的权利。所以拿枪等等，说得太多了。可是我今天认为他们应该管制一下。这样的话，为什么？你还想靠着民间藏枪？如果真出现一个政府变成暴政了，靠你民间这几杆枪，你还真能反？他不是为了政府暴政吧？我过去听他们讲，他们的当初的基本原则是保卫私有财产吧，他就是很多人美国的一个基本道理，就是说你自己的房子，如果有人要冲进来，他进了你的房子，比方说硬要拆迁的话，你就有权利开枪啊。嗨，我经常得到的都是错误的教育。别人美国，你们美国回来的知识分子跟我说，这是美国的立国精神，就是当时政府的一个承诺，说是如果有一天政府变得这个什么，比如变希特勒了，对吧？那么老百姓还有最后对，一线同生意，他应该向我们中国学习，我们菜刀都实名制了。真的吗？开玩笑。对，但是中国这个菜刀，这就是另一个问题。你看了这个光山县的这个惨，我微博都写了，哎，你怎么说说？他们武器好，我们反应快。怎么叫反应快呢？光山处理的还不快吗？一下子也没影儿了，你痕迹都找不到了。你后来是网上爆了以后才重新来处理这个事情，同样是14号的事情，他那个县委都找不到人呐，人家马上到学校里血迹都擦干了，唰一下没有了。我们处理的效率是极快的。哎，你怎么笑呢？啊，没有没有，我怎么觉好得笑？我不是觉得好笑，我只是觉得这个我们徐老师的功力越来越高了，这种反讽的一个方式。对对对。而这且怎么叫反不讽是，呢？而且我觉得他聊天啊，就是也越来越会说。当然我也不，我现在他会说的程度是我都不知道该信他还是不该信他。他现在说啊，好像说到的也是个很重要世的问界末题。日论。对，他说是审讯了，他说受世界末日的影响，觉着大家都活不了了。但是，这个有关他那个县里的人，这个政府部门还是有这么一种说法，说为什么我们一下压住这个报道啊？就是好像因为我们得到忠告，就是啊，这个事儿啊，因为事关未成年人，具有怕会引起诱导的效应，所以这个过去啊，你记得有一阵儿闹这个事儿的时候，媒体之间是有这么一个互相提醒和共识，就说这他妈不能再报了，你知道吗？就是因为连续出几个，就是说你弄不清民间有什么这个我们叫武疯子，中国多少疯子？没给在掌控之中啊，你知道吗？你在电视上整天这么说说说说说，真的会不会让有些人产生了这种诱导啊？他为什么要捂呢？两个原因，
一个原因就是说，我们现在我不知道是不是有这样的政策，就一个地方出事情，当地的领导就，那现在是，对不对？只要你出事情，所以呢，那你作为领导的话，我要公开的这事情我就完了，那我捂一捂呢，说不定捂过去了，要是没网络，就是该死的网络啊，对不对？要是没网络的话，这事情捂过去，他也许继续做官，我觉得这是第一个原因，也许在政策层面上值得检讨，就是不是什么事情一出事情就是当地的官员一定要承受下台的责任，这是第一个层面。第二个层面，我也看到很严肃，有家长发微博说，我作为小孩的家长，希望你们别再讲用刀砍小孩这个事情了。嗯，他说你这样来讲的话，中国人就是只会模仿。这个背后的大前提是我们通常讲就怎么看待民众的理性问题，就是当你把一件美国他把这个事情讲很大的时候，他有一个前提，他就是前提就是人在正常情况下都不会这么做的，一定是特别有病特别发疯特别坏的人才会这么做，所以我们有责任把这个事情讲得很大，我相信老百姓有知的这个权利。可是我们这里有这么一个假定，就是你刚刚讲，包括我们自己也会有这么一个假定，就是说，哎，你这样讲了以后，那中国很多农村你不知道什么样的人，他们都学了怎么办呢？我觉得你要放大，看你要放大什么东西。美国的这个枪击案不只有在美国放得很大，它在全世界都被放得非常非常大。我看到很多台湾的那种所谓的一些论坛类的节目，就是他可以把一些很枝微末节的事情拿起来放大，他去研究为什么会发生这样的事情。你只有知道为什么会发生这样的事情的时候，你才有办法去防范这件事情。那我不晓得，我觉得可能就除了您刚才综合的那些原因之外，我觉得中国人还有一个习性，就觉得说就是丑事不要外扬，这是第三个原因。无论是受害者也好或者是加害者也好，他们都会觉得说不要再说了，不要再说，我们不要，就是觉得事情只要这样就过去了。所以就像我们自己，像我们自己本身有时候可能遇到一些所谓的负面消息负面新闻的时候，你相信我，你身边十个有十一个人都会告诉你算了算了算了，你就当没发生，就当我没听到，你不要回应，你不要反应，你今天的新闻就是明天的垃圾，过去就算了。我觉得这是一个中国人好像。我有一个明星的这个朋友，有一天打电话跟我说，说哎，你们凤凰那个资讯台报我们那个新闻怎么瞎说呢？就可能我们那儿有一个记者报人家这对明星夫妻的这个新闻，大概说的跟事实不符，但我们是很好的朋友，说那不是那么回事，你们为什么这么说呀？后来我说那行，我帮你找找去，我找他们那个组。后来我说哎，那个记者没有经验，那要不明天给你更正一下。然后夫妻俩躲屋里商量了一天，说算了算了算了，不要提了，好，你明天再更正。说哎，对不起，昨天我们说错了啊，实际上他们俩呀是怎么回，你说就不愿意再说了。这有点不同，你们讲的是现在传媒时代希望新闻马上变旧闻，息事宁人。嗯，可是我觉得你提我们之所以不报自己的事情，报人家的事情报得特别大，据说中央电视台是头条啊，这个新闻联播啊，美国枪击案，你对、美国枪击案，我觉得是另外一个原因。那个原因就是一个老套的一个政治笑话，你听过没有？就是讲以前就是说有个美国人跟一个苏联的人说，就说我们这边自由啊，我们可以站在总统府面前骂我们的总统。那个苏联的那个年轻人说，这有什么稀奇啊，我们也可以站在我们的那个克里姆林宫前骂你们的总统。这是里根总统讲的笑话。里根总统对那个当时跟他一块的那个，不是跟他同时当那个苏联前苏联领导人的是谁，两个人聊天的时候，里根开的这个玩笑。戈尔巴乔夫啊，戈尔巴乔夫。我觉得那个思路啊，我觉得现在基本上大家已经知道不大对头。但是前面两个我刚才讲的，一个对家长的担忧，对于这种暴力事件的渲染，传媒渲染到什么，不是渲染了，就报道到什么程度，我觉得我们的社会现在缺乏共识。真的。另外对官员的处置，这个程序上，这个啊是一个世界性的问题。就是说我们已经共同的无可选择的进入这个媒体时代。我跟你说，我敢肯定很多个坏事儿就是因为世界上有媒体，但是同时我们要知道的是，也许有更多的好事儿
也是因为有媒体的传播，更多的坏事被媒体阻止了，我们应该来这样说。是，但是这个问题啊，真的是没办法。有的时候，即便在美国也在说这个事情，你不就是枪击案，谁都有枪，社会上这些所谓人格障碍的人很多呀。那么他看了，会不会起到一个激发影响的这个作用？但是实际上这种事儿啊，你也没法担心，那怎么办呢？那所以最后美国人采取的态度，就是今天奥巴马那个态度，就是我们报道，我们让人民知道真相，但是我们让所有人知道我们的态度。他只能是这样。我们先去一下广告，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饮酒韵古法，配桃花春曲，采无极之水，汇原酒精华，年份原浆，古井贡酒，携手清风能源大地净水，踏上旅程，让自然携手科技，让幸福在城市盛开，新生和谐，新创幸福，日立 Hitachi。你说这个闵拥军呢、啊、就是这个砍人的，你说当然咱们一般就说的是个武疯子，家里没管好的，但是实际上到底是怎么回事你也不知道。比如说他爹现在就说从来没听他谈过世界末日，我们村没有相信这个世界末日，但是只是说他那天半夜，这个人在夜里啊狂走了一夜，就十一点好像还打了妈妈，就冲出去就狂走了一夜啊，据说是，然后第二天那个砍的人。但是到底是怎么回事，你说他哎，光美你对这种人有什么解读啊？你怎么把你自己的哎那个精神鉴定的材料都带来了？没有，其实我现在回应一下你刚才讲的真相跟态度的这个事情。很多人都说这个闵拥军他是因为听了所谓的有个叫什么什么猪的一个人在一直在散布所谓的世界末日的言论。一个女人他一直提到这个人的名字，他在审那个被审判的时候他一直在提这个人的名字。也就是说他自己说他是因为听了这个所谓的世界末日论，所以他可能感到害怕，觉得说那要不要死大家一起死吧。所以你刚才讲到真相这件事情，其实这个事情并不是只有那个叫什么什么金猪还是什么猪的人在讲而已。现在全是你上网稍微查一下，全世界人都在讲2012的12月。欧洲总理还电视出来讲了。对。那问题是说这个传言从哪里来的，其实你轻而易举的可以去推翻掉这样的理论。这个在过去的历史上已经说了，我想不下十次，就我这辈子里面已经听说了不下十次的世界末日的，而且还有很准确的时间。那咱们不都还活得好好的吗？那你不能够因为这一次又有人传说，哎，世界末日即将到了，那我就跟你同归于尽吧。那其实我觉得这个事情你去压他，你去捂他是没有用的。他们说开始记者不是找人嘛，后来我觉得也找出当代的这个《世说新语》了，就是县宣传部有一个人，我觉得这个人说的话都没错，真是一不留神把实话说出来了。这人说的第一句话就是说，这个精神病啊，是不是精神病要时间来鉴定啊？回答这个记者，然后后来记者就接着跟他探讨，然后他就说出，哎，我觉得这个县宣传部的这个人呐，说了一句大实话，说探讨这个没有意义，先吃饭。就回答记者，不是最后被记者把这个话给爆出来。我的感觉是，他们之前就想隐瞒，根本这件事情就不希望报道，整个这个地方政府。当然。所以这个是真是太糟糕，太糟糕！二十几条人命，不是人命了，也是人命了，人命可能一辈子就带着这个伤啊，重伤啊，有些重伤的这个孩子砍的。这个头骨啊，骨头渣子都砍到脑子里去了，你就那是孩子啊。这个地方政府的官本位，这是太可怕，现在装模作样处理掉一些解除职务，还是当时还在打游戏。我觉得这个事情他时间不巧，他正好碰到了另外一件悲剧，所以人家就会产生这样的一个比较。
如果他单独在啊，说不定就被淹过去了。我跟你讲，中国这样的事情真是不是？你说这个啊，他还有一个就是说，我看到一个数字啊，这也没办法。有的时候出了问题就开始检讨了啊，这儿个保安，这儿个怎么怎么着？哎，对，这次不还闹了个那么个事儿啊？当地的这个《信阳日报》吧，《信阳》那个报纸还道歉呢，因为发生了这个事儿，还在头版上刊出，就说光山最大的亮点是教育，教育办得好。其实吧，这个也是一件事儿还一件事儿，对对对对。因为这个光山呢，他有12个孩子考上了北大清华，在那个地区占了全信阳一半儿。所以他是在这个角度上发这个稿子，但这你就叫不合时宜，就是出了这个事怎么还可以发这个稿子。可是另外我看到一个数字，就说这地方啊，300个警察要负责10几万人的这个治安，这也是中国的一个现状啊。有时候你控诉说警察怎么怎么着不作为，或者哪个怎么保安怎么着，他这个资金呢、啊，他这个人手啊，按说中国现在不很有钱吗？他哪不作为啊？他那个血案一发生以后，好像是第二天还是什么时候，他们跑去采访就全没踪影了，处理的极快。我觉得这件事情它三个层面，一个是凶手为什么杀，第二个是在整个事件过程当中学校有没有什么责任，有没有什么教训可以吸取，第三个是当地政府是不是要隐瞒这个事情。我觉得第三个才是最关键，大家最愤怒的是这第三条。但是已经不是说已经让有几个六个人已经下台了吗？对。所以我觉得我们喜欢报喜不报忧，像现在美国他大篇幅的报道完之后，但是他们怎么样去善后，他们很多孩子从那个惊吓里面恢复不过来，小孩子每天一直呕吐一直呕吐，然后他们现在想很各种的办法怎么样让这个孩子平复下来，他们甚至于找了9只那种受过训练的那个黄金猎犬去安抚孩子的心，因为你知道那种狗其实有很大的安抚作用，有时候老人院也会派狗去安抚小朋友、安抚那些老人，他们用同样的做法 Golden Retriever 对啊 Golden Retriever 就是让黄金猎犬去跟孩子们一起玩，去试着去平复他们。但是我们爆出来说现在孩子们已经都开心的在游戏室里面游戏着呢，就是说好像是我们的孩子的抗压能力就是经历过这样的一个血案之后，诶，大家好像都没有事情了所以对对，这些小孩还有光山小学说里边有个周老师是吧，就他一个人最后是他出来制止他的，所以那个人应该也算英雄啊，所以也得报道啊这件事情啊。我最感触，我自己联想到自己，我最感触的就是美国那个有个20几岁的女教师跟那个校长，就当枪声响的时候他们本能的冲突，我不知道是不是本能的还是出于职业感还是出于什么，反正他们出去阻止那个枪手， 对然后用身体挡住小孩，最后小孩在他身体下面活了，他们自己中枪了。我有网友给我发过来说，徐老师你能这样做吗？我说实在话我没法回答，嗯，我说实在话我，但是作为老师哦，感佩啊，就是人啊，这个世界上是有伟大的东西啊。我觉得一个校长也是命啊，开玩笑对不对啊？而且说难听一点，他的命就是他的一切啊，老师只是他的其中一份工作啊，我为了这个小学老师的事情我就把命搭上了，可是人家想都不想就这么做了。当然你弄到这一步，你要靠这个校长和老师去挡枪子儿，我觉得也不靠谱。当然根本就是从事情来讲不靠谱，但是作为一个人选择，我们作为老师嘛，我们会这样想，就是这就是当年引起那个很大争论的那个跑跑事件嘛，就是大地震房子要塌了，老师自己跑了，那么你说他当然不能说他犯法了，但是因为这次光山的事情发生的时间特别早，就很多老师还没有到学校，我相信只有一个老师在，所以但是我真的还是相信人性是本善的，我相信如果老师在，大部分老师不会变成跑跑老师，他肯定还是会护着孩子的。你看徐老师就犹豫，咱们去广告吧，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我不是犹豫，幸福味道用爱烹调，欧派整体厨房，有家有爱有欧派，品九韵古法，配桃花春曲，采无极之水，汇原酒精华，
年份断江，古井共酒。你看美国这个枪手都是说人格障碍。老实讲，你看啊，美国官员说的一个话要在中国就得挨骂。美国一官员就说呀，说我们正在找这个原因，但是像这种事情真的经常就没有原因。甚至于这个枪杀的这个凶手，他这个本人，他的家里人对外发声明也是说我们全家人都在找这个原因，但是我们不认为我们能找到原因，就是人格障碍。你说人群中有这么一些个人，我觉得就是说这个孩子，这个二十岁的这个枪手，其实也是他母亲就是喜欢湮灭事实的之下的一个牺牲品。他母亲自己受非常高的教育，他也是老师，但是他的自己的孩子从很小就有这个沟通障碍。小孩子独自的，他们家住豪宅啊，那种大的 house， 他独自的住在地下室，没有窗户。他打游戏机，但他不上网，也就是说他连最后一个跟外界沟通的方式他都不要。不是说他很聪明吗？他非常聪明，他16岁就上大学，修德文，修宏观经济学，修各种，他一个那么小的小孩子修了各种的那个东西。他是个天才，但是呢他脑子是受损的。所以他是真的天才，跟疯子就差一步。但是你知道他们家所有的邻居甚至于他们家的亲戚都说他母亲从来是绝口不提这个孩子的，所以他母亲一定知道这个孩子是有缺陷。你说在这种情况之下，他母亲可能连他带他去就医的机会都不给他。你说而且他没有痛感，没有说他手，他母亲教他打枪。哎呀，他拿打火机烧自己，试试看自己疼不疼。所以他这样子一个人，他是对于他很多事情，很多事，他为什么要隔绝自己？因为很多声音。甚至于气味一在他身上是放大很多，所以他害怕跟人群接触。所以像这样的孩子是需要一些特殊的教育，是特殊的环境，但他母亲并没有给他，他就把他隔离在那里。他晚上害怕，他害怕，他说要妈妈陪他，但是他不准他母亲进到他的地下室的房间，他要他妈妈睡门口，他妈妈就睡在门口。他半夜，妈妈你在那里吗？妈妈说我在这里，他这样就 OK 了。这算是说妈妈不作为吗？我就是说你应该很了解他。我没有很了解他。对，我不说你，我说他妈妈。我觉得这个母亲应该，因为其实美国在心理卫生这一块已经算可能比我们他们更关注，他们有意识，而且更关注，他们有更多的药品可以来控制这样的东西。但是我觉得就是说他母亲可以作为的情况之下，可能他母亲并没有。我很希望同样这样仔细的分析可以来分析光山县这位叫敏什么的啊，永军，敏永军，哎，所以我觉得现在有关方面用世界末日论来解释他的行为，我觉得多少有点推。我还看到一个，好像警方说审他，发现呢，他曾经有过一念之人，就是没好像没冲两个孩子的下死手，因为当时他想起了他自己的两个小孩，然后警察说这就说明他是当时是神志清醒的。他前一天晚上把他自己的，接着下来为您播出西安楼冠文明启示录。这是什么？像这种情况下，不是。